这是监控拍下十分惊险的一幕。晚上，女子坐在客厅里带孩子，不过她并不专心，她低头玩手机，放任孩子在一边玩。不料危险发生了，宝宝突然被卡住了。女子听到孩子咳嗽，立刻慌了，赶紧上前查看，这才发现宝宝一直呕吐的样子。女子知道宝宝被卡住了，她赶紧拍打宝宝的后背，可是没有用。女子慌了神，她抱着宝宝，不知道怎么办了，只能不断拍打孩子的后背。此时奶奶也过来了，此时宝宝的脸色不太好，继续耽搁下去真的很危险。就在此时，孩子的爸爸也过来了，男子蹲下来确认孩子真的卡住了，立刻伸手把孩子接过来。他把孩子悬空抱起来，面朝下，利用海姆立刻急救法抢救。此时妈妈和奶奶急坏了，他们在一边只能看着。女子等不及了，立刻跑开，似乎去打急救电话了。好在经过男子的抢救，宝宝终于把一个方块玩具咳了出来，孩子脱离了危险。如此一幕真是惊险，希望家长多多注意看护孩子。